各位观众，大家好啊！最近有一款代理工具呢，是非常的流行啊。我用了一下之后啊，它可以说是超越 Class 的一款代理工具啊。那它好在哪里呢？第一个啊，它就是几乎是支持各种各样的协议啊，就是现有的市面上可以看到的协议啊，我觉得基本上都是可以支持。那第二个点啊，就是它这个软件呢，支持几乎所有的平台啊，包括什么 Windows 啊、安卓呀、iOS 啊，包括苹果 TV 啊、Mac 啊，还生产这个 Windows 啊，Linux 不知道支不支持啊，甚至它这个软路由都支持啊。我用了一下之后啊，觉得它确实是非常非常好用啊。一会到节目最后，我也会给大家总结一下它跟 Class 的一个大致的差异是哪一些。小芳在这里呢教大家怎么样在 Windows 端啊 Mac 端我就不教了，因为它用一下呢都差不多的，反正就是功能上面我大致讲解一下啊。另外呢就是给大家大致演示一下安卓系统 iOS 端说的话啊，你们也能省下来一笔$2的一个就是去买小火箭的那个钱啊。因为这款软件呢，它现在是免费的啊，我觉得用一下它是非常非常的好啊。这个就是它的一个官网啊，你们打开了以后呢，一会儿呢我会把这个官网的地址放在我视频的下方啊。它这里有那个安卓端的，有 Mac 端的，有 iOS 端的啊。然后基本上你点进去之后啊，它基本上都是引导到，比如说你到哪一个市场去进行一个下载啊，或者说的是你到哪里去进行一个获取啊。像这里说，比如有 Play Store， 比如有或者说是 GitHub 里面啊，你可以进行一个下载地址的一个获取啊。另外你们可以看一下，它这个桌面版它是没有的啊，显示正在开发中。那没有关系，小芳给大家找到了一个桌面版本的，它会根据于你不同的 CPU 或者说是一个不同的一个系统啊，它有一个不同的版本，包括这个 Linux 啊，甚至比如说这个 Windows 32位的、64位的，它都有一个下载啊。你要根据自己不同的一个系统进行一个不同的一个测试啊。比如说哪一个系统适合你啊？那小芳下载的呢是这一个，因为我用的呢是 Windows 64位的，下来之后呢，它是这样的一个压缩软件啊，然后你给它进行一个解压好以后，这样的一个页面啊，它这个文件大小呢也只有12.4 MB 啊。打开它之后呢，它是一个英文的一个界面啊，然后我们点击这里 SETT 这个设置这个地方，然后呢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选择简体中文，我们界面放大。好，它这会呢就全部都是一个中文的界面啊。然后它这个颜色这里你可以选择深色或者浅色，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进行一个选择啊。然后我们这个点了设置之后呢，在它左边这里有一个内核，我们点一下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它内核这里呢有2个更新，就是大家需要给它进行做一个更新啊。好，这更新需要稍微等一会儿啊。已经更新成功。那更新好之后呢，这下面有一个主分支跟最新分支，这个的话呢，你们不用去动它啊。小芳这里用的呢就是主分支啊。然后你选择这一个插件，这里有一个插件列表为空，请先添加或导入插件。那我们选择导入啊。就在这里的时候呢，你需要导入2个插件啊，然后一个呢是这个节点转换啊，我们点击添加，然后这里还有一个 Symbolics 订阅转换啊，我们点击导入。当你这2个软件导完以后，基本上是大致可以用了啊。如果说的话，你装有这个 Alice 的话啊，或者说的是斑马功，或者说的是一个阿里云盘的一些签到啊，这一些功能呢你需要的啊，或者说是一个速度测试的，你自己进行一个研究啊，反正大致的就是这样子啊。然后 Symbolics 有一个订阅转换啊，这个下载以后啊，你进行一个安装啊，安装需要等一会儿时间啊。好，安装完成。如果这里出现多次安装不成功啊，它可能是这一个你们这个节点不够好啊，你们都可以多试几次啊，说不定它后面就安装成功了啊。你看它安装成功了以后呢，它这里是显示卸载啊。那在这个时候啊，
基本上就是你这一个代理工具的大致设置是已经全部完成了啊，然后只需要你们导入这个订阅节点就可以了啊。像这个配置啊、订阅啊、规则啊这些你们都不用管它啊，直接选择这个概览，然后选择快速开始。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导入你的一个机场的一个节点啊。这个时候我们来到这个机场啊，我这个机场呢，我用的是这个霓虹云的啊，稍后呢我也会把这个链接，你们如果需要这个链接，可以在我下方留言或者加入我的电报群啊。另外呢，这个它一个机场它有一个购买啊套餐，我就不去说，我稍后呢我也会把我这个邀请码放在我视频下方，你在购买的时候啊，输入这个邀请码。它是有一个优惠折扣的啊，相对应该是在9折左右。然后我们选择这个一键订阅，然后这里有复制订阅地址、扫描二维码、导入到 Class 等等。那我们这里选择复制订阅地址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是复制粘贴成功了啊。这个时候你是那个右键是没办法粘贴的啊。您需要这个键盘上面的 Ctrl+V 才可以进行一个粘贴。好，这会我们粘贴成功之后呢，我们保存，就这里它已经把整一个的一个配置文件，包括一些配置都已经下载下来了啊。然后这里我们就都不用去管它啊。然后我们选择启动内核。如果你刚开始点击启动内核动不了的时候啊，你把你那个科学上网的那个工具给它退出，然后我们这里启动内核，那这个时候呢就已经可以说算是可以科学上网了。那如果这个时候呢你还不能进行一个科学上网啊，就是你之前的那一个代理工具啊把你这个端口给占住了，我们这个时候就需要关闭之前的那个代理工具。这个时候它已经有这个流量在走了啊，就说明你已经是上网成功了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如果你在打开的时候啊发现它这个网页很慢的时候啊，你们把这个 Sandbox 关掉，再重新打开，因为有可能我们之前的那个给它那个给占住了。然后呢，打开之后重新启动一下内核，然后再来打开一个 8K 的视频，你可以看一下，它会很快。我们看一下啊，我们这个是已经打开了啊。我个人用起来，我是觉得eClass 话非常非常多啊。我们拖动一下，几乎是一个秒开的啊。那我们看一下它的一个数据显示啊，是达到了5万K 啊。那我们点开这个设置，它的画质啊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我们不用开那么大啊。对，你也可以看到它还是跳得很快的啊，5万K 啊。我个人觉得啊，我 Class 用起来，我觉得它现在速度还是有点慢。那好，这个就是大致的一个使用啊。可能会有很多小伙伴会说，那我怎么样进行一个切换节点呢？你就在这里进行一个选择啊。如果你要用这个 TON 模式啊，你就在这里进行一个选择啊。比如说它这里有自动断开链接、展示不可用节点、卡片模式、按延迟排序、延迟测试，它还会有把这个各个节点给它进行一个按着延迟的一个排序啊。点击这里，它这个所有的节点都会出来啊，然后你可以进行一个手动选择啊。那下面也有自动选择全球直连、全球拦截这一块啊，你们自己去研究啊。这就是这个软件大致的一个使用功能啊。那可能很多小伙伴呢还会遇到一个比较奇怪的一个问题啊，基本上就是我们在这里啊打开，然后这里打开设置的话呢，就是你选择这个网络和因特，然后点开之后呢，你在这个页面可以看到这里有个代理，你给它打开，然后这个你们看一下这个代理使用代理服务器它有没有打开，然后你点击一下这个编辑啊，如果没打开你要给它打开啊，然后点击一下这个编辑啊，然后你看一下这个端口是不是20122，如果是这个端口的话哦，一般都不会出问题啊。这就是 Windows 端的一个大致的一个设置使用啊。其他的话，比如你要怎么样增加这个节点啊，怎么样这个局域网，到时候再出一期视频啊。这个就是 Windows 端的一个大致的一个使用。好，下面我们来到这个安卓端啊。安卓端的话呢，就是你可以通过这个 Play 的这个市场里面进去进行一个获取啊。如果你说没有这个市场的话呢，你就是可以下载一个 APK TURE 啊，
这一个软件。这款软件呢，它就是基本上谷歌上面有的这个软件啊，它都会有啊，谷歌上面没有的它也都会有啊。好，然后我们打开这里，然后你直接搜索 CBox 就可以了啊，然后你进行下载安装。下载安装好之后呢，它是这样的一个图标，我们点击打开它。打开的话呢，它是一个英文的一个界面啊，就全部都是一个英文的啊。那没有关系的啊，你们同样呢走到这个第3个选项里面啊，点它一下，然后呢点这个加号，加号这里呢啊，它有3个选项啊。第一个就是导入文件的，第2个呢是二维码，扫二维码的，那第3个呢就是复制订阅链接的。那我们就选择这个订阅链接啊。你通过这个二维码也可以啊，因为有些机场它是提供那个扫二维码导入的啊。然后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就是你可以随意给取个某某某软件啊。那我这里是用的霓虹云，那我写个云啊，进行一个代替。然后这里一个类型你选择 REMOTE 啊，这个是等会儿我们导入链接。然后这个是它的一个更新啊，我们选择一个节点更新，64小时自动更新啊。进入这个链接，我们可以看到一键订阅啊。好，那我们这里还是点开，然后选择复制订阅啊。好，那我们来到这个 CBox， 好，这会已经把这个节点复制好了啊。好，然后选择下载啊。这个时候它是已经这个节点已经是更新下来了啊。那我们把这个软件退出。然后重新启动以后，然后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啊，基本上它现在已经是上网了。然后这个是它的一些热制啊，然后这里呢是它的一个配置文件，然后这里呢是它的一些节点的一些状态啊。左侧的这个呢是它的一个工作状态，右侧的这一个呢是它的一个节点状态啊。同样你们也可以进行一个选择啊。好，我们现在打开一个 YouTube 试一下啊。小芳之前有说它跟 Class 有什么不同啊？我之前用 Class 呢遇到过很多问题啊。第一个呢就是停车场里面啊，我进行一个扫码支付的时候啊，它就会比较慢。那这个是第一个问题。那第2个问题呢，就是它这个打开京东会比较慢。这就是今天的一个简单的一个分享啊，就是你这个安卓端和这个 Windows 端如果看完了的话，如果你这个 iOS 端和这个 Mac 端啊，如果你有这个基础的话，应该使用起来是非常简单的啊。接下来呢，小芳会出一期就是你自己的一个订阅地址或者你的一个节点链接，你怎么样导入到这个CBox的工具上啊？我觉得这一款软件啊，它是能够取代于 Class 的一个软件啊，因为它确实是非常非常好用啊。好，那本期分享呢就到这里。如果你们有更好用的呢，也可以在小芳的视频下面进行留言。那小芳呢也会进行做一个测试，在视频上呢给大家做一个分享。喜欢小芳科技频道呢，记得一键3连哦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